这里先是兽族的改动，剑圣，疾风步状态结束之后开始算 CD 从5秒减到2秒，这是兽族唯一枯弱的点。这个点不会削得很厉害，这搞不好是加强。啊！想想闪烁跳1秒的恐惧，好吧？这个剑圣只是你2秒 ，MK 是不可能杀得掉剑圣的，但是不会被躲锤倒是真的，省了个粉，然后丢个锤子砸他，揍他3秒，他疾风步跑，3秒是不可能杀得掉剑圣，3秒。然后对于 UD 来说，2秒给你一发 NC 接个沉默，只要兽族带了加速，一样死不了。他只要想抢你的怪，他照样可以抢，你是阻止不了的。这个影响最大的是兽族内战，你如果砍那一刀，我的网是一定能网住你，你就很有可能日常了。影响最大的是兽族内战，改到2秒的话就有点小窝等的味道了，可以疾风步砍，然后疾风步砍，然后走 A。这个对于业余玩家、水友来说很友好。这个改动就是玩得很带感，就玩这个就有点魔兽世界的味道。魔兽世界那个刺客，好吧，潜行一刀连击，贼爽，好吧，贼爽。然后这里攻击力就是改到1.28受攻击力影响，什么电球啊、科多光环啊，还有爪子啊。这个的话影响最大的是打人族吧，打 UD 其实 UD 不是很怕剑圣爪子多，他可能怕那种2个爪子的吧。怕那种2个爪子，然后一个敏溜，一个抗魔那种。打人族倒能接受，因为待会儿我会说得到，就是人族的球有很大的变化。这个影响最深的是打人族和兽族内战。打暗夜的话用不了的，打暗夜除非你是出白牛，攻击之爪有用。如果你是出萨满，攻击之爪是没有什么用的。你剑圣站不住，打暗夜这个改动倒不是很关键，只要是出萨满就没有影响，你剑圣站不住的，你该生分身还是得主分身。然后这里生命吸取，这个改动就是滑稽，让你上来生骷髅剑和生命吸取，然后到后面重修沉默吧，上来可以升一升，如果打速推的时候。基本就是这个技能就是滑稽，这不改的没什么营养，因为他这个技能怎么说呢？他要锁死，他一定要你有黑暗剑的等级。如果他1级吸血有1级黑暗剑的效果，2级吸血有2级黑暗剑的效果，你可以升吸血和沉默，这个改动就很强。但是他锁定你一定要升黑暗剑，所以还是滑稽，就有意思的改动，这个属于很好玩。好吧，很好玩。然后这里可能是文字说明，以前就可以吞噬吃没有升级皮肤的山岭，以前就可以。它这个可能是修复那种文字 bug 了吧。然后圣骑大火球可能也有 bug， 攻速会变成慢。现在把 bug 修复了，这种属于修复 bug。这里这个夜视也是修复 bug， 夜视之前山岭复仇之魂、复仇天神都没有收益。把 bug 这3个都属于修复 bug。他们让你们连麦。要落加油站了。我们这是有成。刚才谁说的英菲在等010连麦？出来！这外卖上只有1个人。这里骑士这个改动挺强的，这个改动打蜘蛛非常的有用。
人族的改动针对 UD 比较多吧，这个改动打山岭还是不行。就暴雪有点强迫症，你知道吗？他除了让人族打 UD 变好打了，他有点强迫症，他就受不了你人族用枪炮牧师来打山岭。你敢不敢用骑士砍死那个山岭啊？暴雪强迫症，他就像之前那样，还不用先知是吧？我继续削剑圣，我削，你用不用先知？好了，都用先知的时候，要不你们还是用回剑圣，然后把破法搞出来，针对先知，然后把剑圣回调了。这暴雪的修改很有意思，他现在就我一定要你用先知，好吧？你看到哪儿了？我看到那个骑士那里。你才看到骑士啊？嗯。啊，你是看的魔探情报局的那个吧？这不都一样吗？对，是。这个骑士效果最好的还是打蜘蛛。这里集体加50血，但是削了这个动物协同作战，终究的大血量是不一样，就是升级之前加强了，升级之后一样。省了点木头啊，省了50木。然后火球的话是人族最大的变动，这个火球它减治疗，不知道是不是像风暴那样，就是你的 DK 本来能够奶400血，有这个底 buff 在，它只能奶200，是这样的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就是这个球非常的强，就人族可能会变成一个伪 UD， 要升3本围绕着球在打。这 UD 是吃血瓶也打折啊。UD 是很依赖辅球的，现在人族就可能变得很依赖火球。哎，叠加嘛，关键是2个球，应该不能叠加吧？这叠加你减疗100%，那也太牛逼了吧。但是啊，这样的，你3英雄每一个人带一个，可能会叠加。不可能啦！你2个带，然后你减疗100%是吧？那玩个毛啊！不是叠加的吗？我觉得这不可能叠加的，它叠加它也会修改到不叠加。同时打一个单位是叠加的，辅球不叠加。我觉得不可能叠加。理论上讲应该不叠加。你减疗100%啊？减50%，再减50%，再减50%是吧？然后血瓶吃了，哎，怎么一点血都没加？不会是75的，我之前研究过，它暴血的计算方式是加减法，它不是数学算法。然后弩车这个攻击弹道攻击弹道提升了，但是没有必中。然后以前的箭射伤害变成范围伤害，这个的话其实我觉得是削弱的，这个得实践。因为弹道这个东西，我跟你们讲，绿皮的弹道和火枪的弹道，你觉得火枪特别牛逼吗？肯定必中更好用啊！你的必中是一个 bug， 你的必中其实不是 bug， 这个必中它持续了10多年了，它就是个持续了10多年的 bug。那持续10多年，你接受它不行吗？不行，现在改了，修复了，这个就是持续了10多年的 bug。但弩车很弱呀，你不给它必中太弱了吧？但是现在它有个 AOE 伤害了，不知道呀，要用才知道。AOE 伤害，那不就跟投石车、绞肉车、小炮一样吗？对啊。但是如果 AOE 的伤害很可观，说不定也会很强的，就越高人口越强嘛，低人口肯定是必中好啊。反正我觉得这个弹道没什么卵用，然后范围伤害改成像绞肉车、投石车那样也是渣渣，除非它有那种什么碎片那种感觉，有像碎片那样的效果还行，它得用一下它的范围有多夸张。弹道加快了也会有用一些，就更容易打到人了。弹道速度，弹道速度就跟火枪一样，你射得快不代表你有多牛逼，
那肯定牛逼啊！这远的单位射得快，容易打中啊。比如射小路啊，打近战我觉得就打不中，抛物线射过去，小路就跑了。那你本来是必中的呀。那你不能什么都要呀。那不是必中更好吗？就是给我感觉这个就是削的。你现在打近战的一直在移动的，你就打不中了。肯定是削的，但是高人口有可能会变强。看一下它的 AOE 效果。主要是看它范围伤害有没有碎片那种威力。对啊，都要实战测试一下才知道。脚印加了5点。这里脚印加鸟骑加了5点血，这个倒还好。不知道为啥。然后牛头人自带小粉碎20点 AOE 伤害，然后升级的话变成大粉碎，变回原来的60点 AOE 伤害，但是这个节奏应该还是出不来。总的来讲没用。然后好吧，这个尖刺也没什么改，也没什么改。总的来说没用，略过。没用，这肯定没用。这里 UD 是改动最多的。我跟你讲啊，这个尖刺的改动啊，我估计啊是别的族的玩家专门给他提意见的。我觉得吧，这个尖刺其实针对的最厉害的是兽族内战，那种什么狼骑换家那种。对啊，打别的没用。我这不感觉打别的族就没什么卵用啊？谁他妈出全近战打兽族啊？已经够了，好吧，你不需要再搞这么多了，没用的。但这个感觉是针对兽族内战的这个尖刺。这里 UD 改动是最大的，移速340调到400，以后这个天鬼杀小精灵啊什么的就更舒服了。有新的光环之后，他能追上飞机跟脚印了，好吧？追击还有那个撤退也更有效。不会的，它有一个极限速度在。就飞机跟脚印就是极限速，追不上的。没有，他现在跟脚印一个速度。不是，你到时候试试吧，应该是追不上的。它魔兽有极限速的，能超越极限速的只有那种狂暴疾风步才行。然后这个死灵法师这一次是真的加强的特别厉害，出来自带残废，太 gay 了。对，这个残废神技了。横向对比 slow 和诅咒神技能，我只能说神技能。对啊，这个我跟你们讲，这个影响最大的是剑圣，你只需要出一个，你就对剑圣放，你爱驱不驱，你驱了我接着放。傻了眼了。这个我的天，剑圣真是。我们可以同向对比一下，火魔的那个技能，第一个技能，我操，还不如这个残废呢。对啊，这个技能比英雄技能都厉害，对，说对啊。这个技能真的，火魔的一技能就还不如这个残废，这个残废太屌了。现在死灵法就属于适合只出1-2个的，你也没必要出多了被别人骗区，你就出一个针对剑圣，你就出一个针对炼金啊，你就出一个针对 MK 美滋滋。这个是减75%的移速，什么概念？都不动了，好吧？而且还减的是攻击力，夸张。这个技能还是很 gay 的，这是一定要开发的技能。然后狂热的话得配合小黑用，因为 UD 本来就不是很怕牧师和白牛，小精灵更不怕。这个狂热也是一个值得开发的技能。这个狂热80人口大战太屌了，尤其是拼空军，我跟你讲，你搞个小黑有3级2级沉默，本来他就不怕牧师白牛的，这个技能也是非常的 gay 的，一定要开发。特别 gay 这个狂热，这个狂热我已经试过了。然后狂狗加强一下倒还好。狂狗加强一下大狂热是范围的，他是给一群人加狂热，比如说空军聚一团，他直接吃个骷髅，所有的空军都是狂热，懂了吧？狂热变成团体释放，变成范围了，范围 buff 了，了解一下。哎，他们说他就是吃自己的
就牺牲一个有方单位，直接一个范围加狂热，懂了吧？屌的亚皮，好吧？这个不分敌我吗？不分敌我。你像80人口的蜘蛛，你大概吃2-3个骷髅。别人跟你打之前就把 buff 给放了，然后你的牧师白牛，你只能靠牧师白牛来驱散。UD 本来就不怕牧师白牛。我跟你讲，狂热，而且你只用出1-2个骷髅法师，就能给所有的部队套狂热，就这个意思。250的范围小没关系的，他能够套个7-8个他就血赚。你不能强迫症，你非要把全军套满的，你套个7-8个你不爽吗？对，大概套个3发，好吧，3下所有的部队狂热，太屌了。这个配合一个2级沉默的小黑，哇，画面太美了，我都不敢想象。这个特别给，无敌了，这个法师无敌。食尸鬼狂热的话，主要是针对打暗夜，小狗8AC 更愉快了。其实也没啥用，因为它还是个3本级的。这里这个仪式匕首，它1本能买吗？我在想，就是1本、这你食尸鬼就略过了，好多人吹这个技能的，你就略过了。我是觉得没用啊，3本狂。哎呀，火枪加了15攻速，还不是板凳？妈的，你这食尸鬼加10攻速就那样。食尸鬼也就是开了矿，后来过渡的，它就没有用的这个技能，再加也没有用。这个匕首其实挺厉害的，这个匕首1本能买，1本能买什么概念？它还是强化版的群补，它250块钱它能回200血，群补是回150。然后他1本能买，别人是第2个天亮的时候能买。你想想 UD 双 BC 怼暗夜，我的天，好吧。我给你一个信息啊，这个之前是100块用3次，100块用3次，用2次，他就改100块用3次，这样更酷，好吧？巧了，我也觉得100块用3次比较好，现在不是那么的酷。这个就是强化版的群补，而且1本能买，你要等第2个天亮买，它1本能买。你像人族开矿打小狗是不可能赢的，打小狗就绝对开不出矿。他狗带着这个带着这个小群补过来打你，无解。这个道具啊，这个道具可以让 UD 前期100%开出来矿，比如说打暗夜奥克绝对都能开出来矿。然后打暗夜搞不好他心情不佳，他就双 BC 把你码了。这个道具让 UD 的开矿体系最后一个环节补充上了，完美。而且也可以别的英雄首发，你当他血瓶吃都行。所有的英雄都可以首发用来开矿。你能够回100血的，因为解决了补给能力，太屌了这个。这不是慢疗吧？他是直接恢复的，他没有说时间啊，他没写时间恢复，秒恢复，瞬间恢复。这是强化版群补好吗？而且400的范围，300的半径很大，这个很大，并不是说一小撮，这个范围挺大的。这是强化版群补。这个道具是所有的改动中最重要的，影响整个格局。然后鞋子就是现在没有那种抢鞋战术了。如果你抢鞋战术，你得抢2双，这个是为了杜绝这种抢鞋这么没技术含量的行为出现。然后现在守护指环特别强。其实现在加2防已经慢慢的开发出来，就是很多时候加2防是有用的。前期弱呀，后期强呀。对啊，他现在就不可能舍得卖的。防御的收益越大呀。他现在防御戒指加强了。对啊，就是防2变成防3了，防3变成防4了。隐身斗篷全天隐身，那就留着吧，反正卖出去也50块。这个我很尴尬，我的隐身的剑瞄的一直冲突的。这个斗篷可以留着好吧，反正卖出去也便宜，就留着。你现在隐身改快捷键了吗？没改啊。用 I 吗？对啊。好难摁啊，用 I。经验书被移除啊，杜绝这种 injustice 的事情发生。然后这个战鼓命令光环变成了战鼓光环，
就是变成科多兽的光环了。这样的话，对于兽族来说是一个削弱。这里翻译错了，这个是帕拉丁的那个光环，专注光环。对，这里专注光环1点甲改成2点甲，这个光环以后也不能卖。凡现你现在打的什么防3加2防就不要卖，好吧，都不要卖，都是好东西了。生命护符调一下钱是对的，生命护符本来就挺挫的。太弱了。然后水晶球5级改到3级也 OK。3级就是加9爪的级别的宝物，就是你像很多地图啊，开局就能练到，那就很有用了。水晶球对，水晶球现在也可以留一留，当战略道具来用。你看人族开矿，打个水晶球上来就是水晶球，太有用了。比如说对手跳飞龙，你照一下就知道了；对手开矿，你照一下就知道了。这个水晶球把一个废宝物变成了神宝物，我觉得很强。水晶球这里眼睛5分钟变成3分钟，本来小地图眼睛也挺厉害，这么削一下也没问题。剩下就是地图这种改动，得慢慢开发。不知道怎么改，还没有出来才知道。改了 AI， 啊，就这些。这版本变动最大的是 UD 和人族吧，人族得研究这个球能够到什么程度。UD 的话，UD 的话就非常的 gay。人族这个球也就打 UD 啊，打别的对抗没啥用。我觉得打小歪搞不好你升个3本有用，真的。哎，人族打奥克的现在的问题是在于别人跑狼骑，别人不猥琐，其实不在于打正面，打正面现在就能打赢。就打正面打兽族打正面一直不。但如果你多个球更好打了，不是更好吗？哇，不是，就是正面已经能打过了，就不需要这个。其实我的意思是，反正人族现在就变成以前的 UD 了，要围绕着球来做文章，然后 UD 就改动特别大。UD 的改动大到有点像 1.3001 的暗夜，只是不知道它有多强，强的有多夸张。哎，他们这个视频是不是可以看效果什么的？还是我球打兽族秒塔那是理想化的状况，实际上撑不到3本打。Let's start with the boots of speed. They are no longer 效果视频啊，就实际上人族2本打兽族已经可以赢了，就是不会去升那个3本。对啊，人族最大的问题是面临兽族他就是在逼一逼啊，问题。没有时间。所以这个球主要是打 UD 的。版本啥时候上不知道呀，我觉得就5、6月份吧。下个版本就是 UD 非常的强，看看人族能不能制裁 UD 了，靠这个球。而且它版本一出来不一定是现在这个样子，你像 1.3002 1.3003 我们就没有经历过，它直接就跳过了。最终改成什么样还得再看。我觉得 WCG 基本上肯定是用这个版本了呀，因为你再等下个版本至少要等小半年吧。那他妈玩个鸡呀！我靠！怎么了？肯定就打这个版本。变成 UD 选手了是吧？看，废话吧，暗夜就用不了了。我觉得暗夜打 UD 根本就玩不了，有这个匕首在根本就玩不了。鬼王000，暗夜。然后 UD 打奥克，我觉得也能开矿，我肯定是拿 UD 打奥克跟暗夜的。UD 现在就变成了那个，终于史上第一个版本能够打兽族优势。他那个妈呀，单矿打2发一个骷髅法师上来会残废，我的天呐！我剑圣看到这个我就不想玩了。对啊。然后开矿也能打，单矿也能打。而且啊，那个小慢聊针对你什么先知啊、沃等啊、MK 踩地板啊、熊猫这种英雄，你随意好吧？你剑圣我残废，你先知我有慢聊，我有群补，你随意。好蓝旗我也残废好吧？这个残废太屌了。对啊，好蓝旗不存在的，来多少死多少。我在家里面招骷髅残废你。
好吧，了解哈。TED 真的能付出，这种我跟你讲，跑狼骑就不存在，就没有这个打法了，跑个屁！这种新版本是玩的花样特别多的 ，TED 一定是能付出的。家里边赶紧现在把操作练起来，好吧？我的天，付出要夺冠了，我的天呐，太可怕！这退一流，已经夺冠了。已经夺冠了。这样给 TED 半年时间啊，无敌了。2-3个月也非常的无敌，但其他人可能能还手。问题是啊，打预选赛、小组赛可不是打这个版本也对，他得活过去，得先活到这个版本出来啊。也是啊，对啊，得活到那个版本出来才行。太不公了，为什么不是现在就1.31呢？UD 内战呀，UD 内战狗啊，大家拼狗开矿呀。对啊，肯定的呀。拼狗开矿120不一定有很优势的，有些战术内战也一定是开矿。哎，说白了 ，UD 打所有组都开矿，打人组有可能不需要开矿。你这种有些战术你是发挥不了优势的，你像120用天轨，它就没有任何优势。对啊。有些战术就没有优势，你像现在兽族打暗夜，我各个操作都差不多，没有优势的。你有时候优不优势，你得看你用什么兵。操作的比重根本就不大，现在也就打这个精灵龙需要操作，别的对抗都没什么操作的。对啊，区别不大的。没有 UD 打兽族操作还蛮重要的，就双方都要求高。但是这个版本一上来，绝对是天翻地覆，不需要操作了。不会打到那种反正等他改到完全体吧。现在改的话，等他效果吧。现在 UD 有点厉害。那我不是又没有办法被淘汰了？为啥？我打 Chemical 上来，是吧？在哪啊？哦，8强出了是吧？我也去看一眼。8强在哪？我看一下。